总结一下今天做的脆皮烤鸭。第一，脆皮烤鸭的3个主要步骤都不能少：充气、烫皮、刷脆皮水。第二，鸭子的皮一定要等到它完全风干了才可以烤。第三，要用锡箔纸包住鸭的腿和翅，以防止烤焦。第四，炭烤因为加了果木，有果香味，烤箱烤的话，可以适当的在鸭的肚子里加些水果，以模仿果木香味。最后，烤鸭的时候记得在底下垫锡箔纸，否则清洗烤盘的时候就有大麻烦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脆皮烤鸭，希望你们喜欢，我们下期再见。